全球，我是觉得这是一个国际化的一条很好的一条道路。那另外就是说，我们在做 PREP 的时候呢，因为以前都是非常的单纯，就是所谓的台湾教育普朗克。那海外进来之后呢，牵涉的国家就非常多。我来估计，大概在半年之内会增加到，像目前应该我们有24位海外普朗克，来自大概7、8个不同的国家。大概我相信在经过1年之后，可能会扩增到大概2、3、4个国家。说是服务业非常的广阔，可能会生态上会稍微有一点点的复杂，但是老师都是很单纯的。只是说我是希望说我们在做这是第4，因为是3月份的，因为我们是做了一些线上的分享，把这个台湾教育普朗克介绍给海外普朗克。那我是希望他们能够海外的老师们，我是这次回去之后，希望能够给他们做一些先行的规范。然后这些普朗克这些好的作品呢，我也是会跟侨委会建议呢，除了是他们分享之外，有部分的也可能列入的著作权法的审核，这个是蛮重要的。那也是希望每一个在这一块领域里面，除了自己兢兢业业的无私的奉献之外，能够在自己的小小贡献之内，能够拿到应有的报酬，这是我是希望这样。因为说实在，使用者付费，这是现代人的概念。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谢谢赖校长哈，希望真的是可行的哈。那你如果真的想要做到的话，就在波浪上面写一下。这个会有人复习了啊。不知道还有没有哪一位老师有意见？麻烦各位提出意见好不好？永远都不问问题，很奇怪。有没有问题，或是说建议？感谢也可以啊，我是不好讲，不好意思说而已啊，好不好？请各位提一点意见。如果提意见没有超过3个人，那个手写板就我自己拿走，就不抽了。博士，说一下吧。非常谢谢阿兰校长。其实我今天有机会来参加这个会议，跟大家一起在一起，真的是靠普朗的力量啊。因为早前我自己虽然很早就有普朗，我一开始也讲过，用普朗是为了跟我女儿沟通。因为现在未来的小朋友，其实他们在IT、在网络、在资讯领域里面，其实有很多的思维，或者他们会用的工具，甚至以后沟通的管道，可能都跟我们以前所受的教育是不一样的。那我真的在网络上面去做这件事，最近还开始用 Facebook 开始用这个东西。那这东西真的都是被 push 一定要去用的。那我们有机会刚好也在认识很多的好朋友，刚好我自己的很多在普朗那好朋友都是学校的老师为主，然后就慢慢累积，结果因为知道有这么一个会。然后又被推荐说，应该要来讲，然后我特别拜托阿亮校长说，让我以外卡的身份能够卡进来，能够报告一些东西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其实也非常的感动，因为在这个会议中，跟我以前所参加过的其他的会是不太一样的啊。我是推动自由软体的社群，可是今天在这个会中，大家其实并不着重，或者说并不是非常执着，说我一定非要用 Nextbook。我以前参加的社群是非常的基本教育派，大家如果不是这样的话，你好像在那个会议中，如果你用 Windows， 那你是最大的问题；你用 PowerPoint 做简报，你简直就是该死。这个其实是跟我的理念不太合的，因为我虽然是推自由软体，但是我不敢反微软，因为我知道那是人家所既定的游戏规则。那我觉得很好的是，在这个会议中，我感受到了所有普朗克们的热情跟温暖，而我们在做一件事情。其实也是在为我们的未来教育找寻新的解答、新的方法。特别今天早上听到黄立中心理师他的分享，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棒的工具。那我希望所有的朋友们，今天我们除了普朗以外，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继续的来寻找，用同样的精神去寻找我们可以共同使用的工具、平台，或者是什么样的系统，让我们这个世界变得更好。其实所有的老师们，你之所以当老师，我可以跟大家讲，实在蛮惭愧的。我本来是很想当老师的，在我小时候的志愿是很想当，可是我
考上清华大学以后，人家就跟我讲说，你没机会了，没有机会当老师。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老师都要师专毕业，或者是那个师范大学毕业，可是我考到清华大学。然后我念清华大学的时候，我就想，好吧，那就当大学教授吧。我刚刚去问了柜台，我昨天也问柜台，我说，那大学的教授可不可以以优惠价格来住教师会馆？他跟我讲，很抱歉，大学教授不属于所谓的教师的这个范畴。我说哇，怎么呢？怎么会这样呢？他说我们只服务高中、国中、国小的老师。我说那大学教授被排除了。结果我念了清华以后，本来就想说好，我就好好努力念，我就念了个博士。我说我又可以出来当大学教授。结果念完了，我的教授跟我讲说，不可能，除非我退休了，否则你一辈子进不了清华大学当教授。我说为什么会这么悲惨？那我们教授就跟我讲，就是说，因为我会的，你会多少？70%好不好？他说，那既然100%会的人都还在，你只会70%的人，你怎么可能进来当教授？所以没办法，就完全没有办法达到我当老师的愿望啊。那可是我后来跟很多的老师也在一起。我现在兼任教授是辅大的，不是清大的。清大不会要我回去的，因为我的指导教授还在。那我觉得老师，为什么我想要当老师？我觉得改变世界的最可能改变世界的一群人就是老师。其实说真的，世界的未来在各位的手上，而我一直很希望跟老师做朋友，也一直在把我的一些构想从老师这边来，也从我这里跟老师之间做交换。那我觉得我们今天用普浪开始做很多的事情，我希望以后我们也可以来共同的激发我们的热情。我用 open source， 因为我知道群体的力量是真的可以扭转很多的事情的。那欢迎各位在河道上给我很多的建议或意见。我最近也会开始把我一些想做的事放到河道上来。这样听很多人讲说你放上去就非做不可，那的确是啊。我觉得这几天的研习给我非常大的感动，而且这一次的研习让我破了一个纪录。我以前抽奖向来不会中，可是在我们大奖这一次，所以为什么阿亮校长一直要我捐，我抵死不捐。好不容易拿到一个奖，跟各位报告，我在诚信科技7年来，公司的尾牙我永远是拿纪念奖，甚至有一年根本连纪念奖都没有。所以我这一次拿到的奖品，我抵死不捐，对不起啦，谢谢大家。好，谢谢黄博士。黄博士是我们这一次非常，他虽然讲说是外卡，那外卡级的进来就表示我们对他的重视了，因为我们也可以拒绝的。那黄博士真的是非常的热忱，要来推展他的自由软体这方面的东西，我们其实都接受了哈。我在上一届年会里面有跟纪明春老师讲过，有人吃纯素啦，有人吃荤啦，吃周边素就好了，因为有时候很痛苦啊，就像昨天的午餐一样，对不对？出到第5道菜的时候还都是素的，就有人开始不给他去夹菜，所以昨天晚上补还给各位了，到最后有人问说，给我青菜好不好？可能出了一点点trouble，在这边跟各位说对不起，因为我们的经费真的有限哦。刚刚校长也有讲过了哦，各位来研习，我们跟教育部那边申请的人报的经费就是一个人1餐70哦。一天的餐，1天3餐的餐费是200了。各位想一下，你除一下，不太可能的事情哦。那种不太可能的事情，我们林校长都可以做得到，所以年会没有他是办不起来的。我们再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那我想我们布朗克的精神就是分享很重要，各位的衣服上面大大的那个字就是那除了分享以外呢，当然我们希望说我们都可以自由使用别人的东西了。所以我们如果把我们的东西分享出来，我们就是希望说有很多人来用。那我们也希望说你有什么样的东西，你可以拿出来大家一起讨论，不见得说一定要写程式一个想法，一个概念。都可以变成一个行动就好像我第1天讲的一样那各位还有没有什么想法要跟我们讨论的？这边有没有？那边都有人讲。林校长，要抽奖不抽这边的吗？还有教育处的长官，还有林校长，还有阿亮校长。
以及各位铺友，大家早安，大家好。这边首先非常感谢承办单位了。那我知道要办这样的活动，真的压力很大，很大，而且可能拢爱去庙里拜拜、烧香拜拜、红太麦来，大家报名拢来，所以真的非常感谢承办单位这3天2夜的细心的规划了。那也非常谢谢各位铺友在这3天的时间里面的陪伴，让我真的放松了，让我交到了许多的好朋友。那这个地方也真的非常感谢我的室友了，让我能够学习怎样在呼声中睡觉。真的有睡着 ，OK， 虽然早上都会早起来 ，OK， 好，那真的非常谢谢大家。好，那另外就是其实如果您有参加过第1届噗浪聚会的伙伴，你发现到我们这一届跟第1届应该有一些差别。好，那我看到的地方是真的进步了，真的进步了。虽然场地不变了，不过大家可以看一下所有课程的一些规划，真的也跟第1届也不一样了。那首先看到第一个不一样，就是第1节课的团体动力，让大家很快就融在一起。然后课程的规划也比较多样性的，真的就是怎么讲，有心地走了有心地走，大家就会认同。所以真的非常谢谢承办大家用心的在做这件事。那改变我们都看得到，虽然改变不一定会进步了，不过这一次的改变，我觉得是很棒的一个改变，很棒的一个改变。我想第3届不管在哪里办，应该会办得更好，会办得更好。那另外连2次都来了，所以已经来第2次了，所以我是觉得，在课堂上学的东西很多，那课堂外的学习到、体验到的东西更多了比如像昨天早上一大早起来就跟几个朋友就骑着单车环潭了1周，那个不错的体验。然后早上一大早虽然是1个人只有第1天早上好像3点多就起来，我是爬墙出去的。因为这步道很暗，很亮的地方那个门又关起来，所以只能选择爬墙出去。OK， 然后那个体验也非常棒然后陌生的环境这样的体验，真的让我心里的感受非常非常的深刻，非常非常的深刻。那另外就是，其实第1届办了之后，其实有些噗浪课可能就那一届办完之后就很忙碌了。大家有没有发现到，有些噗浪课真的是很忙碌，到高雄去讲课，不知道到哪里去讲课这个就是办这个研习的怎么讲，算是成效是逐渐在发酵了那这些成效，我觉得是很棒的一个成效像这一次跟上一次的讲师，我觉得他们尤其在第1届之后，很多人就很忙碌在各县市跑各县市上课。我想我们第2届结束之后，可能也有很多讲师也是要到处跑未来搞不好就要到国外去跑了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分享的状况慢慢在发酵，那另外就是我提2个建议或许不太成熟了那第一个建议就是，我觉得既然有那么多不一样的人在这边，我说不一样的，其实我们这里面很多怪咖其实我自己好像也是怪咖，我这边的人也都怪咖这些怪咖聚集在一起会想出很不一样的一个会想出很多很不一样的东西。那这些很多很不一样的东西，或许现在不流行，或许现在人家看不到。不过这样的很多的想法，或许未来是会流行的。所以大家不要小看我们自己，或许未来第3届的课程或许会